Hello，大家好，我是拿公子郭采东啊。你们最近看我的视频，可能会发现我的头发一期比一期长啊，因为最近没办法，疫情啊，那个被困在家里，所以说各位请见谅。这两天我的这个收件箱啊，收到了好大一波的这个小伙伴们的私信啊，让我去听这个原神的一首新的音乐。然后我大概瞟了一眼，我一看啊，月下宫，我想月下宫我不是听过了吗？又仔细一看，不是月下宫啊，是这个层原巨渊啊，层岩巨渊啊。这名字真的稍微有点倒口啊，层原巨渊的这段战斗音乐，听着这个名儿感觉跟月下宫应该有点联系啊。然后我听了一下，我觉得音乐真的非常的震撼，所以说今天呢，我想跟你们大伙儿一块儿来听一听，好吧？废话少说，让我们拿上今天的装备，我们一块儿上。开始，这一上来，这是怎么有声门开了的声音？然后音乐就开始紧凑了啊，我感觉像是有这种。背景的这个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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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就像那个火车，你知道吗？就是转动的那种感觉，在往前往你推动这种感觉。钢琴出来了，哇，钢琴的这种凄凉感啊，但是伴随着这个低音提琴一直在演奏这个音阶啊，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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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一个这种往下行的这种往下坠的感觉。各位这儿暂停一下。刚才各位听见没有？这个低音提琴一直在演奏这样的一个音型。感觉好像是一次一次的扎向一个更深的一个深渊，因为它一直都是这种断奏的下行，配合上这种钢琴的这种明亮的这种声音，在上面显得就特别悲鸣啊，特别凄凉的一个感觉。哇，这个音乐的这个氛围感从现在已经就拉出来了。我觉得开始的时候已经跟上次月下宫的感觉不太一样了，我觉得这次好像比上次更悲惨一些的感觉。我们来接着听。哇，弦乐出来了，哇，优美长弦乐线条配合着钢琴的这个点缀啊，钢琴就像是给弦乐带了一层这种荧光色彩一样啊，给它高光了一下。这次的旋律非常欧洲，非常有点俄国的感觉啊，有点俄国的感觉，浪漫主义啊，但是一直很悲情，很悲情。好，现在开始，弦乐开始这样子了。刚才的那种弦乐的这个低音提琴奏出的这种推进的感觉不太一样了，现在感觉像是呼吸啊，这个跟上次月下宫是有点像的，因为上次月下宫里还有女生的呼吸啊，这次我也明显的感觉到有人生的呼吸感在里边啊，就像是它的音乐是一个这种喘息的感觉，一口一口气的一个很明显的脉搏在里边，开始有新的声音，新的感觉，一束希望的感觉，哇哇，好像在攒一把大的啊！哇，小提琴独奏，哇，这时加入了小提琴独奏，小提琴独奏是一种非常优美的这种优雅的感觉，哇，感觉就像是这个悬崖峭壁上的一束花的一个感觉，哇，这感觉好像是满天全都是黑暗的，但是一朵鲜红的玫瑰放在这个悬崖上的那种感觉，哇。哇，这情感这块拉抻的非常的极致，感觉那把小提琴在这个波涛汹涌的这个深渊这个海浪里在这穿行的感觉，哇，再一次回到了这种脉搏里，哇，这把音乐确实挺好听的。元素非常的复杂，非常的多。刚才那段小提琴独奏，各位听见没有？它一直用一种往前推动的这种不确定的这种音型，节奏呢也不是非常的稳，不是那种四平八稳的哒哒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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而是这样的一个感觉。你们感觉到是一股一股一股的往前在这推的哒哒哒哒哒这样的感觉，哇，同时呢我们再搭配上低音提琴的那种比较往机械性的那种感觉，感觉这两种力量是一种对冲的感觉，一种是往下冲你啊，往下一个大军压境的一种压力的这种下坠感，但是小提琴呢就像一个鱼似的在里面来回游的这种感觉，在跟这个压力进行一个抗衡啊，就像是逆着水在这个游的这种感觉，非常的刺激。我们接着来往下听，
哇，这次声部给到了单簧管，单簧管这个音色是非常凄凉的，有没有？我不知道为什么单簧管给我的一种感觉，就一直像天鹅一样的这种动物的存在，啊，特别纯洁，啊，特别优雅，特别优雅，永不过时的感觉，真的，哇！现在回到了弦乐上，哇，这可太有这种俄国浪漫时期的感觉了。你们听得见那种钢琴流动的音符，很自由，完全没有按照这个弦乐的模型走，就感觉像是在游走在这个深渊中间的一个行者一样啊。他的这个路线没有被任何拘束过的感觉，啊，又回到了这种哀伤的感觉。啊，这个单簧管就像是一个少女在教堂中哀鸣的那种感觉，在祈求着什么。啊，这个现实是如此的残酷啊！啊，真的，这次的音乐非常的悲伤。单簧管把这个音色交给了长笛啊，都是这种象征着这种非常脆弱的这种乐器。非常悲伤的结尾，整个曲子都覆盖在这种阴暗的色彩里。哇 ，loop了，回到开头了，非常棒啊，非常棒啊！这次的战斗音乐，真的，我感觉的整个的色彩都是在这种阴霾下笼罩着的，这一定是一个非常黑暗的一关啊！如果没猜错的话，我们的剧情走到这里应该也是蛮纠结的吧？因为我感觉从头到尾没有一线生机啊，都是一种在跟这个一个很残酷的现实挑战的一个感觉，而且你还是非常的脆弱啊，还没有给你很强的装备的感觉啊！哇，这首曲子真的太美了，我觉得我可以拿小提琴把它改编一下，想听小提琴翻弄的屏幕上刷一波一啊，让我看看有多少人想听。之后如果各位想听啊，我们还可以跟各位一起来聊聊其他的这个配乐片段啊，这个叫什么来着？这个层岩巨渊的这关的游戏音乐啊，好吧，所以我们今天先到这儿啊，我们下期接着聊。